发这套系统，纯粹是为了我们自己公司的锂铁电池。那虽然我们是做12股的这个，虽然我们是做12股的这个锂铁电池，但是因为只要是锂电池，不管锂铁还是单元，任何所谓的2次电池，我想都是需要有一套好的这个电源管理的这样的一个模式。那在这个系统出来之前，包括我们自己公司的产品，我们都碰到一个问题，就是说一定是客户端在使用电池出问题的时候回到我们原厂，我们才知道电池出问题。但是电池出问题，你不外乎 BMS 坏掉，电池已经坏掉，你不知道是什么原因去出问题，而且你没有它的使用资料，你没有它的电池的管理资料，所以即使是配个厂也好，或者说我们的车厂来讲，他很难去了解电池为什么去出问题啊。那我们公司就说目前为止，我们的主力产品是在启动电池，并不是电动汽车或者是电动汽车有关的这一块。但是因为我们是采用 A123的电芯啊，那也是做锂铁电池，所以我们有去注意到这个电源管理的这一块的部分。那这是我们目前已经上市所有的机车的部分的启动电池。那这是其实我在开发 iPad 的这套系统，就是因为我们的汽车的这个电池要怎么去做管理。那锂铁电池大家都知道很贵，尤其就是 A123所以我们一颗像这种电池一颗都是定价3万块以上。那你要怎么去让客户买这么贵的电池有一个最好的管理，是我们研发这一套系统的一个想法当然我们有很多我们自己专利的新的一些技术。那我们现在跳到主题，就是说在 iPad 这一套系统，我们叫主动式云端的电源管理系统。那它是结合电池端里面有一个蓝牙无线传输的模组，再结合手机 APP， 然后你透过手机 APP 去 WiFi 去连线到云端的伺服器，大概有这样子的一个系统来结合。那这个跟刚刚主任讲的这种传统式的从电源端直接丢到后台服务，等于它的服务器也好，伺服器的管理有一个最大的差异是说，因为如果说你要从电源端直接丢到后台的时候，你在电池端的 BMS 也好，你那边要设计很多的这种模组模块，怎么透过 WiFi、透过 GSM 的东西，再传输到后台的这个服务器。而且这个服务器会是一般来讲现在都是属于封闭式的东西。那目前因为云端在这2年很风行，而且只有用云端的资料库 Web Server 的东西，你才有可能在全世界才有可能同时让非常多的人同时上网，去做管理跟做浏览的这些动作。另外，为什么要透过手机 APP？ 因为手机 APP 现在的程式非常的发达，而且它非常人性化，界面也很漂亮。等一下我会介绍给各位。好，我们这边就是一个简单的示意，这个就是针对48伏。将来如果说电动机车，它不用仪表盘，它直接把手机插上去，直接手机插上去，那直接手机端我们就会跟蓝牙、跟电池组配对，配对以后，同时就把你现在所有在使用的资料就传回到我们的云端伺服器。那因为你只有在骑的过程，只有在使用的过程，你才需要传输资料。平常其实你电池放的是不需要传输资料的所以我们透过云端伺服器，然后经过到我们后台的一些服务器，我们可以去做管理。那这做管理，我们可以等一下我们有资料库的这些程式，可以让大家了解，所以可以做到哪一些管理的系统。那这个是在我们目前整个设计在后台资料库，我们可以有的显示的客户的这些资料，包括有车辆的资料，尤其像我们12伏的电池，每个使用者我们可以去了解到使用者他的国家、他的地区、他的车辆的年份、他厂牌型号，所以你是什么样的人，开什么样的车，造成电池什么样的后果，我们透过这一套系统，我们可以很清楚知道这颗电池在什么样的状况之下会产生什么样的一个东西。而且因为手机上都有 GPS， 我们在利用手机上 GPS 的部分，我们也可以了解它车辆的这些 GPS 的一个坐标。换句话说，我们可以知道它是在爬坡还是在下坡，
它到底是消耗的电流是多少，产生什么样的东西，都可以透过我们整个系统来做连接，传回到我们的资料库的这个部分。好，那在这样子的一个平台之下有什么样的好处？因为手机是跟我们电子连接，所以相对应的客户所有的资讯都是从手机直接输入。类似像我们如果有用智慧型手机，我们在用 Line 或用 Watch APP 意思一样，你只要在我们的 APP 程式里面，客户有任何问题，只要输入问题传回来，我们就可以直接回答。另外就是说，如果像我们发觉我们在电子后台在做研判，我们也可以提早去做预警，也可以做定期维修的一个提醒。因为你像现在你车子卖出去，你要叫经销商一个一个再打电话去给客户，这个在我们实务上在应用上其实是有困难的。但是如果透过这一套系统，它可以由系统统一来发放，我们去可以设定它的预警值跟它所有在提醒的这些时间。另外就是说，在我们所有的厂商你有最新的产品介绍的时候，我们都可以透过我们整个系统去做这个讯息的一个推播。好，这个是我们在整个后台微资料库的一个建议。那这个资料库包括我们所有的经销商的管理、维护、会员的管理、电池的管理，还有电池的基本资料汇入跟电池预警。那这个部分跟各位报告一下，就是说我们这套系统不是只适用在锂铁或者是锂锰锂钴，未来任何的电池，只要是二次电池需要电源管理，我们举个例子，燃料电池，将来如果说燃料电池，我们就可以把电池的种类输进去，在后台先建立电池种类，根据不同电池的种类，我们可以去设定它的预警的电压。好，像锂锰3.6或3.7，那锂铁3.2，我们可以设定它的最高值跟最低值，然后由系统来做判断。另外，我们还有所有的报表跟统计查询，经销商可以用电池的整个资料的汇入，预警器的动，这个都是在我们的资料库开发的内容。那各位看到这个就是我们现在做出来的另外的一个画面，它是整个就是我们的电源管理系统，跟当然我们可以透过手机及时观测电池的使用状况。那这个跟现在目前车上比较不一样，就是我们现在一般车上的这一种系统来讲，没有错，也许有的可以显示电压，也许有的显示容量，但是并没有说以现在来讲，它当然可以设定一个预警值或者说一个警告的讯号，但是这一些东西都只有在客户端来看得到，并没有办法回传到我们的制造商的这一端，了解它电池的状况是怎么样子的。好，这一张是我们12V 的系统，将来我们汽车电池用。我们跳到我们现在来看我们这一张图是以48伏的电动汽车为例子，将来在48伏的这个界面里面，我们直接有速度，所以可以不用有仪表盘，直接用我们的手机插上去，它就可以当做我们的仪表盘，它有速度显示。这个是电池的容量显示，电池容量显示，电池内的温度，这个是它的电压显示，这个是电流。那这个是如果你的 DNS 里面有 Life Cycle 的这样的一个功能，可以计算它的那个充放电次数，那我们这边也可以显示出。换句话说，我们这个纯粹是一个界面，只要每一家公司它设计的 DNS 有这些功能，我们透过我们的蓝牙公主，它可以把这些资讯丢出来，丢给我们的手机的 APP， 再透过手机 APP 回传到我们的云端的系统。那我们在系统的第2页，我们还可以看到每一串的电压，还可以看到我们这16串的锂铁，还可以看到每一串的电压。所以将来如果说你是96伏，可能就是32串，可能就是32串，汽车可能就是100多串，我们可以看到去管理到每一串电压的这个情形。因为我们电池会出问题，不会是总的电压，还是以每一串的电压为主在做管理。那这样子在经销商那边，它不一定，你说叫所有的这些经销商，以我们台湾的环境来讲，这些经销商不是在传统的摩托车店、传统的卖脚踏车店在卖电动汽车，你叫他上电脑去看那种很复杂的资料库程式，跨国，
但是如果说它可以直接只是手机很简单，哪里有红色的字，哪里怎么样，对他们来讲是很轻易、很人性化的一个画面哈。那接下来是我们后台资料库的部分，我们其实整套系统已经建制了超过50%以上哦。像说他客户他登录第一次登录，他一定要登录到这里面，才有办法把电子的资讯读进去。那这里面有我们所有会员管理，就是车辆的一些功能，还有像电池管理，这个就是我刚刚有讲的，我们可以选择电池的种类，我们在后台就可以事先把各种不同电池种类跟预警机都建立进去。那当客户跟这颗电池在连接的时候，他只要用手机的 QR code 去扫描电池的 QR code， 直接就可以把序号。那这个序号里面就可以带进去我们的经销商的名字，可以带进去我们电池的种类，可以带进去我们电池的串数、定数。串数是代表电压，定数是代表它的一些容量。接下来才是我们整个电池储藏的一个序号。这些带进来，自然就可以带进来到我们所有一个电池管理的这个部分，来判断它是哪一种电池，然后来产生什么样的一个预警值。这个都是我们目前设计出来有一些这些所谓电池状况的一些资料。那我们经销商也可以知道说，现在它所有的会务有几台，目前有哪几台在做什么样的一个东西。那这个是在我们跟刚刚讲说客户互动的一个资料，客户也许他有发信还是怎么样的一个状况，我们直接有没有回复，我直接在系统里面就可以很清楚的可以看得到。那其实我们这套系统，在12伏的部分，我们其实已经跟国外有2家的这种主要的超跑厂已经有签 NDA 的这个协议将来他们会直接采用我们的电池跟整套的系统。刚刚那个是意大利，这个是德国的一个超跑的一个厂商。另外，在我们整个系统走的是双系统，我们在 iOS 跟 Android 系统我们都有开发。那 iOS 的部分比较复杂，因为它是经过苹果公司它一定要申请一个叫 MFI 的认证，所以我本来不知道什么叫 MFI 就是 Mac for iPhone、iPad、iPad。就是说你这套系统是要给他们这3个东西的用要申请这个 MFI 的一个认证。那其实一般在 MFI 认证，我们所了解，申请大概要3个月到半年的时间才可以下来。但是我们公司申请这一套，我们只有花了30天的时间，苹果就核准我们，苹果就核准我们这一套整个系统。那整个 iPad 这个精神。这个整个 iPad 的商标，我们整个都已经登记注册了，在台湾跟大陆。另外，在整个系统的部分的硬体跟软体的部分，我们也在美国、台湾、大陆都已经有申请这个硬体跟软体的这个专利。那它这里面有包括一个 Web 资料库的建立，UI 界面认证开发、BT 模组进销体系，我们这个体系目前其实都已经在建制当中。那因为在电动机车模组上，其实我们当初在想的是12伏的部分，那也是因为跟工研院林主任这边我们在沟通，认为说这一套系统其实我扩充以后，也可以运用到目前未来所有的电动机车、电动汽车，只要跟电源管理运用有关的事项，我们都可以很轻易的上手，也可以直接就可以运用得上。那所以说，目前我们也已经有跟1-2家的这种 DNS 的开发公司，在开发这个所谓的这个蓝牙模组的这个部分。那只要这个模组跟现有的 DNS， 只要它的看是用 RS-232还是 CAN-BUS， 你只要连接就可以把这个资料就可以丢出来。那这个是我们希望说可以在明年2013年跟台湾的电动脚踏车的厂商，然后可以在Cycle Show的时候可以做一台全部都是made in台湾的一个比较有设计性的一个电动脚踏车的这样子的，连我们整个界面一起来做发表。那以上简短的时间介绍我们那个 iPad 的系统。那我们这个整个系统的开发，预计在年底之前，我们都会有
全部的资料库可以全部完成。那年底之前应该就会有实车可以测试哦，可以实车可以测试。不管是12伏的部分，还是24伏或36伏的部分，我们应该就可以开发出demo 的模组可以实际来测试。那如果说谢谢大家，如果说各位针对这个整个 iBake 这一套系统，那有什么问题，我们可以欢迎大家可以提出来，那我可以在这边可以回答大家，谢谢。